这是我来 Perth 的第2天，因为昨天过来这边已经晚上8点了，所以外面也都很暗。这一次是借住在朋友家，现在的位置在他们的客厅，然后这是厨房，然后这有一个餐桌，空间非常大。然后这个外面这是一个院子，这是借住他的小孩房，简单但是空间很大，很好睡。谢谢，很棒吧？就是一个很舒服的状态。一早起来，然后太阳很大，很温暖。因为他们早餐他也是吃很简单的水煮蛋，然后配个咖啡或豆浆。然后呢，我们就昨天请他帮我蒸了2颗水煮蛋，所以在这边还是可以很健康的早餐。做的牛奶，或者是他自己做的豆浆，很棒，很健康。我们现在出发了，然后你看，这是因为昨天过来的时候已经晚上8点了，看不太清楚这里到底长什么样子。那这一区呢，它其实就是几乎都是住宅区。对，那如果要去超市，其实也很近，10分钟以内可以走得到。我们现在来到的是 Woolworths 的超市，来到国外最喜欢的就是要逛它的超市，看看里面有什么，然后我们也采买一些东西，吃的、喝的。现在在这边，我们还是挑战自己结账。对，然后我们现在选的是对自己准备购物袋。我们就是纯粹野餐的东西，我买了一些饼干，然后因为早餐只有吃水煮蛋，所以我们就买一个面包，如果饿的时候再吃。然后因为这边天气还是都10几度，有点冷，然后怕皮肤太干，所以上网查了一个算平价的乳液。我们到动物园了，看就是这个 Wombat 是吗？哎对 ，Wombat 袋熊。Caversham Wildlife Park. Welcome. Are you living in Australia? No. Where are you from? Taiwan. Wonderful. 好，每次英式的腔，每次都是跟台湾的动物园很不一样的路线哈。很像植物园。对，这可以近距离的看它们。哎，它的腿好长哦。对啊，它是可以站起来，它的膝盖倒着哎。耶，好痛哦。小袋鼠，好可爱。它叫什么？近距离的小袋鼠。这是来 Perth 的第1只小袋鼠啊，好可爱哦！啊，好可爱哦！也叫摸摸，很好摸哎，没错，很柔顺哎，很好摸，而且它不会怕人。对。要拿那个袋鼠的饲料。对。啊，好可爱哦！你小朋友都没有吃啊？小朋友喝奶啊？好可爱哦！这真的是喂食秀哎！而且你看，在里面 ，baby 还在里面睡觉。啊，舒服哦，它的那个妈妈好舒服，挂在那边睡觉，很可爱哈。Lock it off OK， and then squeeze it out. 哦， Alright, so hold up there, nice and tight. Squeeze. Yeah, Oh. there we go. Perfect. Thank you. Thank you. Ain't nobody
色小屋就是周杰伦那个 MV 的拍摄，徐若瑄的婚纱拍摄地方。然后这个地方它就是自从这边这个就是这个蓝色小屋，它漆成蓝色之后就爆红。这是一个小景点啊，但是就经过的时候赶快趁没有人的时候赶快下来拍。然后今天天气超棒。现在在西澳大学，然后这边的停车场它有分，比如说学生绿色、黄色、红色，每小时2块澳。那这边呢蛮先进的，它就只能用信用卡付好钱了之后呢，它就印一张这个给你，放在你的车前面，不然你会被开罚1张200块。这边真的超好拍，看我们身后休息的地方可以有椅子啊，晒在太阳底下，不然真的有点冷。对，没有太阳的地方还是会凉凉的，所以晒个太阳，但还是要记得防晒，没错，不然你脖子会超红晒伤。没错，对，然后吃个东西很悠闲，然后待会再继续走。这也是纪念第1次世界大战，澳洲有参战，然后呢死了很多海军，所以前面那个就是他们的纪念碑啊，称之为 Anzac。OK， 那这个地方就是 Kings Park。Kings Park 出了名的就是来看珀斯城市的夜景，这边是可以看城市，然后另外一边看那个海景。圣红啊，圣红的地方。现在身上带的是有一些饼干，然后还有这个野餐垫，很有大力支援的野餐垫，对，这么有质感的东西。然后我有带，因为怕越晚会越冷，所以带轻羽绒，然后还有带一个小毛毯。没知道住在这边是不是？没错。就是这么的惬意，没错，舒服。对，然后带个那个小毛毯，然后轻羽绒，因为吹风的时候还是有一点凉，所以如果要躺着的话就很舒服。躺下去吧。看海景，然后这边草地。Makes me think